海德堡吧，有哲学家小静，有哲学家小静，就是歌德在那里遛弯的地方。幸福吧，哥哥走慢点，腿太长了。哥哥走慢一点，走慢一点，我们都要跑不去了。为你拨开无须的云上的风景，我们搭云来看你，追回路上的风景，都铭刻心底，为你笑着的坚定。哦，你好帅啊！真的好帅。龙哥，你多久没回武汉了？我是湖北的，湖北赤壁的。我在巴塞罗那。上次去罗马，我也去见他。对，我们俩都去了。对，给你送机了。